近期，网上关于江平的事件愈演愈烈，引起了广泛的关注与讨论。面对外界的质疑和干扰，不可避免的会影响到江平的心理状态。那么，如何在这样的环境中保持内心平静和自信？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们将教授江平和观众们如何通过正念、呼吸、冥想来应对这些挑战。节目开始之前，希望观众朋友们先点一个赞，这样可以让平台的算法更多的推荐我们的节目。谢谢大家，感恩。正念冥想，简单来说，就是一种通过关注当下、关注自己的呼吸和内心感受，来达到身心放松和平静的方法。它不仅能帮助我们缓解压力，还能提升我们的专注度和内在的稳定感。步骤一，选择一个安静的空间。首先，寻找一个安静且不受干扰的场所坐下。这个地方应当让你感到舒适与安全，可以是家中的一角，也可以是大自然中的一处。步骤二，专注呼吸。闭上双眼，专注于自身呼吸，缓慢地吸入空气，感受其从鼻子流入，穿过喉咙到达肺部，接着缓慢地从嘴巴呼出，感受空气离去的感觉。全神贯注于整个呼吸过程，保持其自然状态，不要去控制呼吸。步骤三，看清想法。在进行呼吸冥想时，我们会发现各种各样的想法和情绪浮现出来，这是很正常的。当你意识到自己的情绪时，不要去评判它们，只需要简单的观察，并告诉自己，我脑袋中出现了一个想法，比如什么什么，然后尝试给这个想法贴上一个标签。比如江平脑中闪过了网络上的一些质疑，他意识到了这个思绪，然后对自己说，我脑中出现了一个想法，网络上有些人再次攻击我，发布了不利的言论，然后可以尝试给这个想法贴上一个标签，比如不知所云、红眼病等等。通过这种方式，你能更加清晰地认识到这些想法，不要试图驱赶这些杂念，因为你做不到。同时也要学会与这些想法分离，不要被他们牵制和裹挟。步骤四，回到呼吸。完成上述步骤后，你与这些想法分离了，这时候将注意力重新集中于呼吸上，专注地感受并观察呼吸，怀着一种好奇的心态。你可以思考呼吸的深浅、快慢，以及它带来的温暖和凉爽等等感觉。通过这样的方式，你重新回到了当下。如果不请自来的杂念又闯进你的脑海，请再次利用上述方法，回到呼吸，回到此时此刻的当下。通过正念呼吸冥想的实践，你会逐渐发现自己越来越不容易受到外界质疑的干扰和影响了。你的内心会变得平静和笃定，你会发现自信和力量其实来自内在，而不是外界。生活中充满了各种声音，但最重要的是我们内心的声音。在未来的视频中，我们还将对于正念冥想进行更为深入的讲解，包括呼吸控制法、478法、数到10法、行走冥想法、全身扫描、聚光灯无感等等等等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且不想错过之后更多精彩的内容，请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我们下期视频再会。